联盟大事，场外风云，白话美职篮，一起聊个球。我是老白。今年休赛期，大家都在盯着勇士看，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情况呢？首先，勇士是卫冕冠军，他们的一举一动本身就是被关注的焦点。其次，勇士的操作关系到联盟格局，此前湖人夺冠后拆散冠军阵容，于是球队每况愈下，勇士这边其实也是受到薪金压力的困扰，因此大家看看勇士会不会走湖人老路。不过从今年勇士休赛的运作来看，勇士沉住气扛住压力，让球队始终维持在一个等级，并没有盲目去交易杜兰特或者给出球员超级顶薪。我们可以看看勇士休赛期运作的底层逻辑，最重要的就是省钱。一方面，勇士总薪金的确太高，即便勇士很赚钱，有极大的回报，同时拿到了总冠军，但也顶不住这么花。勇士放走波特和小佩顿，说白了还是要省钱，否则就直接续约。另外一方面，勇士大手笔花钱已经引起了不少球队的不满，为啥勇士花自己的钱都会出现这样的情况呢？主要还是有一部分球队自己不想投入，还要拦着别人，说白了就是嫉妒勇士能取得如此大的成功。勇士其实也是相当的无奈，他们必须控制总薪金。我们可以看看今年休赛期的前三笔签约，一个老将底薪，一个则连迷你中产都算不上。大家都以为勇士的操作结束了的时候，他们这边又开始有了大行动。从勇士官方披露的信息来看，勇士与后卫斯潘塞、麦克朗以及威廉姆斯正式签约。就这三人的合约而言，麦克朗是一份一年非保障合同，夏季联赛中场均可以拿到 13.4 分 4.8 助攻。另外，斯潘塞和威廉姆斯签下的是 Exhibit 式合约，性质与斯潘塞不同。不过这三位球员需要注意，那就是想要真正成为球队常规赛一员，那么必须通过训练营以及季前赛好好表现自己。对于他们而言，这样的机会其实并不多，需要抓住这些来之不易的机会。而这个星期对于德雷蒙德·格林和金州勇士队来说都非常重要，因为从现在开始，格林就会有资格提前与勇士队签下一份多年续约合同。勇士队更倾向于将双方的续约谈判推迟到明年夏天进行，但这可能会产生连锁反应，因为虽然格林明确表态希望留在勇士队，但据说他也并不排斥探索外部选择的可能性，以获得他想要的那种级别的合同。格林自从加入了里奇·保罗的团队之后，已经不是以前的那个格林了，他现在开始有了很多的想法，总决赛期间搞直播，夺冠后帮詹姆斯宣传红酒，前几日还帮詹姆斯给路人合影，他现在已经与詹姆斯走得非常近了。为了追求利益最大化，詹姆斯的续约合同现在依然还没有签订，他对于合同这方面很是内行，很可能格林也会受到一些他的干扰。同时在 NBA 打球，只有球星才会特别重视荣誉，普通的一流球星和二流球星等最看重的还是钱，而一个球员能够拿到大合同的机会寥寥无几，如果不抓住，错过了绝对会遗憾终身。就像小托马斯和考辛斯那样，没有把握机会，导致他们现在连签一份底薪合同都成为了奢望。所以格林是不会放过这次机会的，相信也就几乎不可能了。但是格林现在还有那个能力吗？他现在还能帮到库里吗？近日在美国的一档节目中，勇士的名宿巴恩斯谈到了格林的顶薪问题。巴恩斯表示，勇士应该给格林两年顶薪的续约合同，否则就是天大的错误。巴恩斯现在在做评论员，自然有他独到的一面，可自从季后赛科尔把格林按在替补席那刻，他的价值就已经在打折扣了，更别说球队还要续约威金斯和普尔，还要面临超级奢侈税。巴恩斯对这些不可能连接都不懂，他这样说可能是为了博取流量，要不就是很简单的原因，前队友香火情在那里，低头不见抬头见。而且格林退役后很可能做解说嘉宾，到时候或许跟他还是同事，或许更多的是人情世故吧。格林现在之所以对勇士很重要，更多的还是他能为库里做舒服的挡拆掩护，让库里把球投中。有数据显示，当格林在场的时候，库里的命中率要好于格林不在场的时候。去年库里获得得分王的那个赛季，当格林在场时，库里的三分命中率为 48.2%， 当格林不在场时，库里的三分命中率为 31.6%。 由此可见，格林对于库里的作用是非常大的。作为小球时代的开创者，他能为库里、汤普森创造太多的出手机会，特别是在无球掩护之后的传导球堪称一绝。但有一点很重要的，想要赢得比赛，就必须比对手得到的分数要多。格林的进攻很受人诟病，如果格林的防守值3000万美元，
可加上进攻，就得扣3500万美元，相当于他得倒贴500万美元，勇士才会把他留下。如果这样都能接受，那就得佩服他的格局，可以载入 NBA 历史了。到那时他就是 NBA 贷款上班第一人，他给老板发工资。格林之所以闹到如此地步，就是他的进攻端几乎毫无作为。勇士现在人才济济，现在更多的时候不需要库里再拼命了，其他球员能够给他支持，相对来说格林的挡拆掩护也就显得不那么重要了。格林场均2分敢要顶薪，场均6个犯规比得分还多3倍，看似一身是胆，实则已经成了金州负资产。最后有媒体表示，追梦要底薪加盟湖人，不给我顶薪合同，我就以老将底薪加盟湖人。追梦和勇士管理层的原话，勇士巴不得你自己走呢，抹不开情面交易你，你自己主动提出走人，正中勇士下怀，你走了普尔和维金斯就都可以留下了。最后湖人这边，洛杉矶时报记者乔万布哈最新报道，湖人队、爵士队和尼克斯队正在讨论三方交易，未来几天很有希望达成一致。交易达成后，威斯布鲁克和多诺万米切尔将换队，威少的合同将被买断，贝弗利和卡姆、雷迪神将联手勒布朗詹姆斯。湖人队基本没有希望得到凯里欧文，围绕巴蒂希尔德和迈尔斯特纳的交易对话也没有进展，勒布朗詹姆斯提出交易威少的要求，总经理罗伯佩林卡只能进一步寻求交易对象，重启与爵士、尼克斯的交易谈判，这是罗伯佩林卡不得不做的工作。乔万布哈说道，几周前湖人队曾参与过爵士队和尼克斯队的交易谈判，从目前披露的对话信息显示，三方交易方案大致为爵士队将米切尔交易到尼克斯队，换回威斯布鲁克，尼克斯队2024年、2026年和2028年选秀权、2027年首轮选秀权互换权，湖人队2027年首轮选秀权保护顺位还在讨论，和2029年首轮选秀权前三保护。在交易完成后，爵士队将买断威少4710万美元的合同，让他重新选择一支球队开始职业生涯新篇章。尼克斯队得到米切尔和马利克·比斯利，消息证实尼克斯队2019年就想签下比斯利，当时他是受限制自由球员，最终以4年6000万美元签约森林狼。比斯利上赛季出战79场，场均 12.1 分别 2.9 篮板，三分球命中率 37.7%， 场均出手 8.1 次命中3个。湖人队得到卡姆·雷迪神、帕特里克·贝弗利、乔丹·克拉克森和博扬·博格达诺维奇。湖人队的主要目标是雷迪神和贝弗利。22岁的雷迪神作为2019年首轮第10顺位选秀球员，上赛季交易到尼克斯队前，场均能攻下12分、2.5 篮板、三分球命中率 37.9%， 场均出手 4.5 次命中 1.7 个，是一名有潜力的年轻人。他现在还处于新秀合同期内，下赛季薪水只有560万美元。贝弗利可以作为首发控卫，解决湖人队外线防守问题，符合达尔文哈姆的执教理念，尤其在季后赛能分担詹姆斯的防守压力。休赛期早些时候，贝弗利就表达过希望和詹姆斯一起打球的愿望。乔万布哈说道，贝弗利进入合同最后一个赛季，下赛季薪水为1300万，这可以让湖人队在2023年夏天清理出薪水空间，从而在自由球员市场上签全明星球员。贝弗利和雷迪神会让湖人队的阵容更加合理，也能让湖人队拥有足够的拼图构建防守体系。湖人与爵士队、尼克斯队的交易对话取得了进展，很有希望达成三方都能接受的方案。乔万布哈透露，目前在讨论一些细节，诸如选秀权保护顺位、湖人需要打爆的其他球员，以及尼克斯是否将德里克·罗斯放到交易中匹配薪资等。